什么东西？你哪儿来的？预言给我的。他回来了。嗯。我怎么不知道？怎么说呢？他现在和我的关系比较好。阿姨，哎，来这边坐。阿姨好。你就是李宇斌。小伙子长得还挺帅。谢阿姨。哎呀，我现在真后悔，不该阻止你跟雨燕谈恋爱，要不然你就是我儿媳妇了。阿姨，这个儿媳妇她现在有婆婆了。出场顺序不太理想。没事儿，他顶得住。我曾经迷茫，不知道自己想要的是什么。我只是为了金牌而花，不明白什么是人生的意义。我曾经迷失了自我，一切都似乎没有了希望。暴躁、埋怨、绝望，淹没了我。我恨我自己，为什么不能更好一点？直到我写下花花两个字，我终于明白，梦想不是用来取悦他人的，也不能用作爱的交换。梦想是纯粹的，它是我的天分，是我的不厌其烦，是我在可以自由选择时最后而唯一的答案。
是太棒了，你不负众望。表今晚的全场观众问你一个问题：你经历过成功，也经历过失败，能告诉大家是什么让你重新站起来，再次赢得辉煌的吗？我能走到今天，有太多太多人帮助我、支持我，有我的朋友、教练、队医、经理。我感谢身边的每一位朋友，但是有一个人，他在我最低谷的时候不离不弃，是他让阳光重新照进了我的生活。帮不帮？玉言拿这个冠军一点难度都没有。玉言进步真的很大啊，这孩子前途不可限量。那是，我准备用我所有的资源，帮他打造一个最好的未来。给你看个好东西。看见没？最佳教练，语言亲手给我做的，这说明什么？说明我在他心目中是这个，哎，就是你对他的真心，他都懂了。我对小霞的真心，他要懂了，那不就完美了吗？我要结婚了。你要结婚了？对呀。你要结婚了？啊。太棒了，大雪，太棒了！你真的要结婚了啊？哎呀！太好了，真实感受是吧？不，真实感受，真实感受。哎呦，谢！什么不是你谢谢我，是我谢谢你。你终于想清楚了。哎呀，大雪，这太好了。小霞知道吗？她知道啊，我第一个告诉的就是。哈，那她怎么说的？她能怎么说？新娘就是她呀。老金，你没事吧？新娘是他。对呀。
半狼还是你啊？半狼还是我？